男孩为了求生，被迫和饿了几天的老虎共处。他时刻提心吊胆的，担心自己被老虎吃掉。他吃完在船上找到的肉罐头后，老虎就龇牙朝他扑来。男孩被吓得不敢动弹。刚偷吃肉罐头的老鼠也爬上了男孩的肩膀。老虎瞪大了眼睛，男孩把老鼠捉了下来，使劲把它扔给了老虎。老虎接住后也终于美餐一顿，暂时没有再攻击男孩的意图，但男孩因此更加警惕他。他给自己准备了简易的木筏，只有在饿扁了的时候，男孩才会来到小船上寻找罐头和物资。真是太不容易了，自从他乘坐的轮船被暴雨掀翻后，救生的小船上只有他和几只动物幸存，分别是斑马、猎狗、母猩猩和老虎。在饥寒交迫的情况下，猎狗对摔断腿的斑马撕咬起来，男孩大声制止他们，但无济于事。斑马和母猩猩都被咬死了，这让善良的男孩既愤怒又伤心。他拿起了斧头对猎狗挑衅。随着一声怒吼，一直藏在船底的老虎猛然现身，将猎狗吃干抹净。看着威风凛凛的老虎，也饿得瘦骨嶙峋的，随时可能对男孩发起攻击。男孩的内心充满了恐惧。在漂泊的日子里，男孩大声呼叫，希望能幸运地获救。Hello!但在无边无际的大海上，根本就没有人类的身影，哪里有救援的希望？男孩就这样和老虎一起等待着。又过了好些天，天气终于好转，金黄的阳光洒落在湖面上，倒映出美丽的云彩。男孩向上天祈祷着 God, I give myself to you。又丢出了求救的漂流瓶，希望自己能获救。虽然没能等来救援队，但男孩找到了一个救援手册。他打算按照上面的方法调整自己。首先，他得制定作息表。Keep busy.But avoid unnecessary exertion. 尽可能多地去寻找淡水，保证自己不被饿死或渴死，再稳定小船的安全。Above all, don't lose hope. 除此之外，他还要尽量避免和老虎发生冲突，最好能够慢慢驯化它，比如将钓到的小鱼提供给老虎做饲料，否则一不小心，饥肠辘辘的老虎就会把男孩给解决了。然而就在男孩努力钓鱼时，老虎扑腾一声跳入海中，朝着木筏上的他游来。男孩眼疾手快就跑回了小船上，但老虎却因为太饿，怎么也跳不上船了。此时男孩拿起来一把斧头，只要在这危机关头将老虎解决掉，他之后都不用再提心吊胆担心被老虎吃掉了。但是举着斧头的男孩看着落在海中巴望自己的老虎，感到有一丝不忍心。心软的男孩没有杀害老虎，而是选择和老虎一起继续漂泊，自己又回到了小木筏上。由于男孩的爸爸就是开动物园的，他从小就清楚该怎么喂食动物，每天老虎至少要吃5公斤肉才不会饿得发疯，所以男孩也得帮老虎准备充足的食物。他第一次杀生也是因为要给老虎吃大鱼，他将捕捞到的大鱼杀死后感到沮丧又害怕。作为虔诚的信徒，男孩还跪地感谢了皮湿奴。 Thank you for coming in the form of a fish and saving our lives。到了夜晚，有无数条发光的水母将美丽的身影映在了海水中，男孩也忍不住赞叹着惊艳的美景，但他的嘴角却僵住了，因为有一只庞然大物就要现身。原来是一只巨大的鲸鱼，它翻身一跃就把男孩的小船和木筏给掀翻了，那些保命用的罐头和物资都因此掉入海中无影无踪。不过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，不断跳动在海面上的飞鱼群就像是投怀送抱的小零食，很快小船上就载满了鱼。不过老虎也要和男孩抢食，饥肠辘辘的男孩也不再顾及老虎的威严，而是鱼肉归为己有，用武器吓退了老虎。他也第一次在博弈中占据了上风。随着生存技能的逐渐提升，男孩也开始着手于驯化老虎。老虎似乎也在朝夕相处中对男孩不那么凶狠了，加上之前他本可以用斧头解决他，却留给了他一条生路。老虎也懂得要和这个给自己捕鱼的人一起存活下去。就这样，一人一虎并不再像从前那样警惕和害怕彼此，而是像朋友一般有了意外的依赖和感激。因为在茫茫大海上随时可能有危险，他们也是唯一能感知到彼此的生物，以此缓解孤独和绝望。男孩也终于看到了希望，在一片翻腾的海豚身后正是一艘载着希望的轮船。男孩急忙拿起来信号枪向轮船上的人求救，但是直到晚上也没有等来人员救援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轮船渐行渐远。但男孩仍然告诉自己，最重要的是不要绝望，因为大海的考验又要降临。暴风雨再次席卷了小船，这一回男孩不得不拼尽全力护住小船。在乌云背后射出了不一般的金光，哪怕男孩虔诚地信奉神灵，但在大自然的狂风暴雨中，他也只是一个痛哭的孩子。 I've lost my family, I've lost everything, I surrender, what more do you want? 上天仿佛也听到了男孩的呼唤，要让他走出困境。就在男孩和老虎奄奄一息时，他却发现小船飘到了一个无人岛，
在这座小岛上有可以吃的植物，可以饮用的淡水，还有密密麻麻的狐獴。男孩和老虎都心满意足，准备在这个神仙岛上好好休息一番。他做好了吊床，就在男孩打算睡觉时，身边的小动物反应不正常起来，似乎有不妙的事情发生。不但狐獴逃窜到了树上，老虎也跑回了岸边的小船上，但男孩还是打算先睡为敬。直到他醒来后，才发现本可以饮用的淡水里竟然漂浮着大量死去的鱼，似乎变成了某种有毒的液体，就连随手摘下的花朵里面也包裹着人类的牙齿，这让男孩细思极恐。难道这座神仙岛是食人岛？甚至从远处看，这座岛也像是一个平躺着的女人。男孩认为此地不宜久留，他未雨绸缪，将岛上能够食用的东西都打包好，带上小船。男孩重新开始了漂流，他坚信是神灵一直在保佑他。于是，在风风雨雨后，男孩也终于抵达了墨西哥的海岸。他拉着船走上了海滩，他累得瘫倒下来，老虎也从船上蹦跳下来。这只瘦骨嶙峋的老虎陪伴了他那么久，男孩看到他停下了脚步，本以为他会回过头来，但老虎却头也不回地离开了，消失在了丛林深处。随后附近的居民发现了男孩，他们把他抬走，男孩难过地大哭起来。 I was weeping because Richard Parker left me so unceremoniously。人非草木孰能无情，男孩的家人已经被暴风雨夺去，在海上漂泊无助的日子里，男孩和老虎相依为命，历经千辛万苦才上岸。他几乎把他当成了最好的伙伴，但这个伙伴对他毫不留恋，并且从此以后都消失在他的生命里了。 After all we had been through, we didn't even look back。 这让男孩心碎不已。 I suppose in the end the whole of life becomes an act of letting go, but what always hurts the most is not taking a moment to say goodbye。多年后，男孩已经长大成人，但他对这段经历铭记于心，仿佛一切都还历历在目。他诚恳地将一切分享给了一名作家，因为作家也会用心聆听他的故事，而不是像当初被救上来的男孩。遭受到采访人员的质疑，他们怀疑男孩只是在编故事，比如有很多狐獴的食人岛是否存在，以及和一只瘦骨嶙峋的老虎在一起漂泊那么久，男孩居然没有被吃掉。由于他的经历过于奇幻，没能让采访人员满意，男孩无奈之下将计就计，就信口编造了另一个故事。Next day I killed him。在另一个故事里，和他一起从暴风雨中生还的不是四个动物，而是四个人类。那些自相残杀的动物其实正是挥刀刺向彼此的人类，这显然更加残酷了。采访人员当然也并不够满意，只是不再追问这个可怜的少年，让他好生养病。但是不论哪个故事才是真的，男孩都确确实实经历了磨难。他被大海夺走了一切，见识到了动物与人类的残忍。男孩曾经虔诚地信奉三个宗教，他相信神灵会在关键时刻保佑他，但他不可避免地要面对现实，学会保护好自己，在残酷的弱肉强食法则中生存下来。最终，男孩凭借惊人的毅力与勇气，在漂泊了那么多天后，终于拨开风雨见到阳光。那些不能打败他的，终将使他变得更强。It's an astounding story of courage and endurance unparalleled in the history of shipwrecks.